从对方的两手之间穿过去。如果正面进攻其实很难，人家也有杆嘛。你看这就是制中节，制中节的方法。因为讲杆打两头，我制住中节，它两头变化就不灵。所以叫杆打两头，然后顺势一缠一压，再一抖手，对方的气节又脱手。他脱手我就有机会啊，你看他这来的痕迹他也会变，是吧？我这得压对方颈动脉，其实压住颈动脉我一转身力量很大的啊，你也是他自牛一挑杆自己都站不稳嘛，他就需要调整啊。你这杆压住了，你看到这一缠压，这八卦掌一翻身掌是吧？类似于八卦掌翻身掌的用法啊，这就是八卦七星杆，就必须要有八卦掌的基础，你才能够走出八卦掌的特色来。你看你一走一缠压一挑，对，脱挑，你看对方变了，对方变了，我没有变，我直接往上走，穿点点对方的咽喉，这是以不变应万变的压。这上面也脱挑，你反手压把，压对方的脖子脖颈，八卦掌呢，变化莫测。八卦七星杆的用法也是变化莫测，因为八卦七星杆比较轻，你看脱架，脱架把对方气节给挡开了。你看反手撩裆，他呢以为是我要往上走呢，其实往下走，走的是一撩裆。这就是取上惊下的几级方法。